逃过大劫的方式有哪些？云溪靠太古法阵吞天阙的方法最现实。下界大劫将至，届时九成以上的尊者将会彻底消失，而实力弱于尊者境界的修士也会因世道大乱恐遭劫难，因此下界大劫对于下界修士而言简直就是末日降临。不过在下界大劫来临之时，还是有一成的尊者幸存了下来，由此可见下界大劫并非不可避免的。那么逃过下界大劫的方式有哪些呢？一、上界传送阵。云溪之所以会从火国皇都开始便一直跟着十号，其目的就是为了取回十号手中的神之护臂。神之护臂乃是开启天人族太古法阵的钥匙，天人族中的太古法阵实际上就是通往上界的传送阵。有了神之护臂，后天人族的族人们便可以凭着太古法阵离开下界，待到他们去到了上界之后，自然可以避开下界大劫。而且天人族的太古法阵能够一次性传送走非常多的人，他不仅将太古神山上大部分实力强大的家族都传送走了，就连火皇以及火灵儿也是通过这个传送阵离开的。只不过上界传送阵虽然非常方便快捷，但是他在下界却极为稀有。十号在下界仅仅只发现了四处上界传送阵而已，其中的两处还被人恶意破坏了。二、自斩修为。下界大劫实际上就是上界的修士来到下界夺取造化，而下界尊者在上界修士的眼中实际上就是最好的人体大药和坐骑。不过对于下界尊者境之下的修士，上界修士基本上不放在眼里，在他们眼中这些修士还只是一些未成熟的药材，即便将他们带到了上界也是毫无作用，让他们成为自己的坐骑。但尊者境之下的实力在太低微，因此上界修士不会捉走尊者境之下的修士。在摸清了这些规律后，下界有不少尊者境神火境的强者选择自斩修为，将自己的境界跌至王后境，从而躲过下界大劫。南陨神山的一位神火境强者便是凭此法成功躲过了三次大劫和不灭生灵的扫荡，好在他最后服下了一颗圣药，恢复到了尊者境界，这才没有丧生。三、实力超脱。除了选择自斩实力躲避上界修士以外，下界修士还可以选择修炼到比上界修士更强大的存在。从上界而来的修士大多乃是遁意境和至尊境的强者，想要击败他们只需要修炼至真仙境界即可。不过想要成仙在乱古时代几乎是不可能的，即便是在上界亦是如此，只是天地间并非没有真仙的存在，像柳神这些从上古年间便已经崛起的仙王，这些遁意境和至尊境的强者在他们面前根本不值一提。柳神随便施展出一个阵法便可保十寸无余，若不是柳神尚未完全恢复，这些遁意境和至尊境的强者根本不敢在他面前造次。四、隐匿气息。吞天却在下界大劫来临之前，他便开始努力寻找机缘提升实力，不过他最终还是未能超越上界降临的修士。为了不让自己被抓到，他选择隐匿在自己的洞穴之中，并且封闭自己的气息，使得自己不被上界修士所发现，由此便躲过了三次大劫。只不过这种方式能成功躲过上界修士的几率很小，吞天却能成功躲过大劫也只是他运气好。